他怎么在选前三天发一个国家警报，又发错了，一个是卫星，一个是英文的飞弹，行政院院长又想飞弹，哇！也话个高扬，大家拢知影，哇！内心偌惊吓呢？这么样一个严肃的国安议题，怎么这么草率、作物连篇呢？那国家交给你们，人民会放心吗？既然赖清德也一直说，人民希望能够了解真相，那赶快在24小时内，赶快公布是谁下令要发这个信息。这个信息的标准以前从来没有发过，为什么现在要发这个信息？另外，谁给承建人错误的信息？更重要的，整个信息的引用上，为什么英文跟卫星两个字落差这么大？太多太多的问题，赶快公布吧，不要再操作。选前大家都认为你叫操作芒果干嘛，大概都来骗酸票，骗的不是选票，骗的是人民的生命安全的恐惧。国家怎么可以交给你这样子的处理的方式呢？市长，那个选办下来公布一个赖皮寮的竞选广告，然后被赖清德说是秀下限令人无言，那怎么看？赖清德用民进党所有的党资源，全国四处挂刊板，抹黑我，抹黑我家庭，这完全不是事实。至于赖清德的违建是事实，尤其他没有缴税，没有申报，更重要的承诺是要公益性都搞起码嘞，人民在等你一个答案，你公益性都做不到，对，也没有啊。我们讲的都是事实嘛，我们把事实摊开来给大家说，让等人民看清楚赖清德六诚信的。校长问一下，因为你有喊出蓝白共治，但是柯文哲早上反呛说这个就是操作弃保，但是民众党的黄珊珊在去年12月30号他们就先喊出了弃红保科，不是吗？这一段时间你们可以看得出来。